总统马英九出席中日合约生效70周年纪念日，语重心长致辞，最后一段话似乎也在呼吁中共军演现况。语重心长的劝告蔡英文总统、蔡政府，政府应该做的事情不是扭曲过去的历史，要做正事、做实事，负起执政党的责任，解决当前的危机，让台湾真正的安全幸福，让老百姓安居乐业。曾是三军统帅的他关心台海安全，希望当前危机赶快解决。而自家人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现身偏绿阵营万华故庄。李明深深吆喝市长好，蒋万安提到敬老金，掌声拍得更响更大力。而对于解放军军演，直接表态要中共悬崖勒马。任何一方他片面的做任何的改变，或者是非和平的作为，我想这个对于两岸关系还有区域和平都没有任何帮助。我也要再次的呼吁，中共应该要悬崖勒马，不要再有下一次的军演。我们的立场其实非常清楚，捍卫中华民国的主权。另一头，新北市长侯友宜视察捷运汐止东湖线，同样新挂军演。我们努力维护和平，尤其在台海安全的稳定上，绝对不容许挑衅。我们的国家的安全，我们一起团结，共同面对。谴责武力恐吓行为，不分党派，中共军演，蓝营要角纷纷出声抵制。三立新闻简讯李良宝台北报道。